但也就是几个呼吸的时间，他忽然神色大变，手中的罗盘“砰”的一声，竟直接碎裂一道缝隙。他倒吸口气，露出难以置信之意。变数，我只算出，在这一次的妖仙古宗开启里，出现了一个9万年来前所未有的变数。这变数甚至会影响时间的流逝，影响一些在岁月的长河里已经发生之事。为何会如此呢？此时此刻，妖仙宗内第二境界之中，第一峰上，因纪明峰与其祭身的死亡，四周刹那一片寂静，所有第一峰的核心弟子都沉默的看着这一幕。双眼内渐渐流露出冷厉之芒，就连孟浩身后那些跟来却没有动手之人，也都纷纷心神震动，脑海嗡鸣。这一切发生的太快，以至于他们还没来得及反应后果。此刻到了第一峰核心弟子死亡，这些人顿时脑海嗡鸣。他们面色变化，纷纷知道这一次闯了大祸。孟浩站在半空，看了眼四周与自己年纪差不多、与自己一同出手的十多人，这些人都是各峰的纨绔，在外人眼里他们是狐朋狗友，可他们自己知道彼此之间的友情早已在这些年的荒唐中越发的深刻了。孟浩看着他们，他们也看着孟浩，彼此目光扫过，都哈哈一笑。半个时辰后，阵阵钟声回荡整个妖仙宗。与此同时，在妖仙宗的半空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光幕牢罩，这牢罩内，孟浩还有之前出手的十多人纷纷被捆绑在内，当着整个宗门弟子的面儿。一个赤着上身的大汉在半空漂浮，闭着眼，直至钟声回荡了5下后，这大汉双眼蓦然开合，露出逼人精芒。他右手抬起，虚空一抓，顿时一条黑色的鞭子瞬间凭空出现。这鞭子足有千丈之长，甩动时虚无碎裂，闪电游走，发出啪啪之声。这声音惊心动魄，传遍整个宗门。残杀宗门弟子，按照门规，本该以命偿还。念你等祖辈于宗门有功，死罪可免，责罚难逃。奉七大至尊之命，废许天海、陈梦云，你等17人次亲传弟子名号，全部贬为内门弟子。万年不可恢复，更需成炼狱三鞭，鞭鞭生死，以此责罚。其中柯九思需成4鞭，再有下次，全部以命偿还。大汉淡淡开口，声音传遍整个宗门，所有听到之人都心中震惊。这样的责罚已极为严厉。身份的贬低，万年不可恢复，这还是其次，最重要的是，炼狱鞭下，除非具备极高的资质，少有人能承受2鞭以上。在所有人的记忆里，三鞭已有千年没有出现过了。至于被特殊照顾的柯九思，他的4鞭已至少3000年不曾出现。在这一刹那，所有妖仙宗的弟子都一片寂静，齐齐抬头看向天空，尤其是第一峰，更是露出解恨之意。半空的光幕内，孟浩与其他十多人听到了外面大汉的话语后，一个个立刻面色变化。你奶奶的，这么狠，3鞭！老子也算开创先河，3鞭又如何？什么亲传弟子，
老子想要功法，想要传承，想要宝贝，一句话就可以。这什么弟子身份，从不在意。九四，兄弟们受罚没关系，那些老家伙最多让我们皮肉受苦，不可能灭了我们。不过你总要告诉我们，你到底为什么要杀那第一峰的核心弟子。孟浩看着四周的十多人，尽管他明明知道这里是虚幻，可依旧心中感动。这种患难与共的感觉让孟浩甚至不愿去想，这里并非是真实，不愿去考虑自己并非柯九思。只是他们的问话，孟浩不知道该怎么去说。沉默了片刻，他一咬牙，这小子暗中勾引了我一个师妹。孟浩话语一出，立刻四周这十多人一个个神色古怪，随后放声大笑。在他们笑声传出时，光幕外的大汉冷冷开口：第一鞭。他话语间右手蓦然抬起，鞭子在虚无扭曲，猛地一甩而出，尖锐之声刹那掀起的同时，啪的一声，这声音清脆，一连响了十多下，声声惊天，轰鸣如雷霆怒吼。那鞭子直接从孟浩等人身上刹那抽过，孟浩全身轰鸣，似要魂飞魄散，那种无法形容的剧痛一瞬间刺激了心神，让他眼前直接模糊。与此同时，阵阵凄厉的惨叫立刻从他四周传出。此时此刻，在远处第七峰上，有七个身影正站在那里，如同七轮至高无上的太阳。遥望远处刑罚一幕，七人里其中一个正是柯云海。他面色阴沉，此刻怒火滔天，死死地盯着远处被抽得几乎欲死的孟浩。如今离主沉睡，还天命于众，将道境封印，不显人前，迟早有大事发生。柯兄，如若再不心狠一些，怕是日后此子必定闯下滔天大祸呀。说话的是一个中年女子，这女子神色淡然，全身散发宝光，站在那里似与天地融合，正是七大至尊中第六峰的至尊。柯兄，这孩子的确有些……哎，他自己触犯门规也就罢了，还蛊惑其他人受连累，这秉性……哎。第三峰的至尊是一个老者，愁眉苦脸，整个人充满了沧桑，立刻摇头。此子分明有逆骨，这些年来他行事跋扈，死在他手中的弟子已有十多人了，只不过我等看在柯兄情面上，不愿追究而已。今日他明目张胆杀人，的确过了。第一峰的至尊是一个青年，他双眼细长，俊朗非凡，全身散发金光，如有无数剑影在四周闪耀，形成剑阳。他话语平淡，可声音如同一把把利剑穿梭虚无。在他们三人话语刚刚说完，柯云海的声音带着怒意传出：逆子，逆子，刚刚放他出去，就又做出如此丧尽天良之事，把他抽死算了，就当老夫没有这个独子。他若不死，早晚也要将我生生给气死啊！这些年因离主还天命于众，使生灵终有受之极致，道境不敢行走天下，老夫寿元枯竭，没了无尽之命，大限早临，诸位道友对着虐子诸多忍耐，此事柯某始终铭记。让他死吧，
是柯某当年为宗门、为黎主九次山海战杀戮太多，使得十五子只剩下了这么一个独苗，娇生惯养，注定柯某有此劫。罢了罢了，让他死吧。柯云海转身，整个人似一下子苍老，身上死气弥漫，越发浓郁。柯云海转身时，子弟其他六人纷纷沉默，其中第七峰的至尊是一个仙风道骨的白发老者。他轻叹一声，目光扫过远处的天空，落在了那举起的鞭子大汉的身上。这大汉身体轻微一顿，随后抽出了第二鞭，声音依旧惊天，甚至更为强烈，看起来惊心动魄，可实际上落在孟浩等人的身上却明显比之前轻微了一些。直至第三鞭落下，孟浩十多人一个个皮开肉绽，神色憔悴，艰难的抬起头，一个个都苦涩的看着孟浩。他们知道孟浩这里还要承受第四鞭。孟浩苦笑，就在这时，第四鞭轰轰而来，一瞬单独落在了孟浩的身上。与此同时，在孟浩的耳边传来了柯云海怒气的声音：还不惨叫！孟浩愣了一下，随后发出惨绝人寰的凄厉惨叫，这声音听得四周其他人一个个触目惊心。刑罚结束，立刻有各自山峰之人赶来，将孟浩等人扶着赶紧回去疗伤。直至孟浩回到了第四峰时，柯云海的声音在这整个第四峰回荡：别扶着他，逆子，给我滚过来。扶着孟浩的第四峰弟子迟疑了一下，在孟浩示意下松开了手。孟浩苦笑，但心中却有暖意，叹了口气，渐渐走向柯云海所在的洞府。孟浩觉得自己这个身份在获得便利的同时也承受了压力，纨绔的身份使得他可以肆无忌惮的行事，但这里毕竟是庞大的宗门，门规不可轻触。可惜还没有找到呼延老祖，其他人短时间也无法找到，既然如此，也就没有必要去强行寻找，在这里要以获得道法传承为主。孟浩走入洞府时，柯云海盘膝坐在石床上，望着走来的孟浩冷哼一声：知道你这次错在哪里吗？柯云海冷声开口。孟浩抬头看了柯云海一眼，没有说话。你错在不该如此明目张胆就去击杀同门弟子。柯云海望着孟浩缓缓说道。孟浩双眼刹那一闪，你错在应选择一个其他的时间再去出手啊。柯云海看着孟浩一摆手，似恨铁不成钢：杀个人而已，你这一生杀了无数，修是所修，只求问心无愧。你既要杀他，就必定是有必须要杀的理由。你平日里很聪明，今日如此鲁莽，可见你要么是灭口，要么是怕他隐藏。不管你与对方有何私怨，你的身份都不允许你大庭广众击杀。柯云海缓缓开口。孟浩看着眼前的柯云海，内心再次出现了震动，这震动来自他的灵魂，来自他记忆里对父亲的模糊印象。沉默中，孟浩忽然笑了，他索性忘记自己并非柯九思的事情，既然来到这里，或许柯九思也不愿自己永远都自我提醒，非真正的妖仙宗之人。既如此，我是孟浩，也是柯九思。我觉得
我真的做错的，是自己出手。孟浩忽然开口，柯云海轻咦一声看向孟浩。我不应该自己去杀他，我应该告诉您，然后您只需一句话，他就死了，也没有这么多的麻烦。孟浩轻声说道。柯云海睁大了眼看着孟浩，忽然笑了，笑声越来越大，到了最后也分不清是怒极而笑还是真正的大笑。他右手一挥，立刻一股柔和的风落在孟浩的身上，顿时他的伤势瞬间好转。随后柯云海沉吟了一下，右手抬起，向着身边的龙斩凤心的灯盏一抓，立刻有两缕光被抽出，在半空时四周八方浓郁至极的天地之力一瞬间来临，赫然在半空凝聚在一起，竟在柯云海的面前如同炼器一般形成了两尊巨大的石头雕像。这两个雕像足有一人多高，全身漆黑，手持大剑，如同兵俑，砰的一声落在了地面上。仅仅是气息就让孟浩呼吸急促，感受到了无法形容的威压，超越了他这一生看到的所有强者。与此同时，柯云海右手一指孟浩，顿时孟浩的眉心出现了一道裂缝，两滴心血不受他控制的飞出，分别落入这两尊雕像身上。一一落入后，这两尊兵俑立刻双眼一闪，如同具备了灵性。在孟浩向他们看去的瞬间，立刻孟浩有种似可以随意操控这两尊恐怖到了极致的兵俑的感觉。这两尊兵俑有你魂血在内，哪怕经历数万年，哪怕他们几经周折，经历数主，但只要你出现在他们面前，你就是他们至高无上的第一主。柯云海面色有些红润，头发又灰白了一些，淡淡开口时大有深意的看了孟浩一眼。我柯家杀人不用别人相助，你下去吧，好好把离神诀感悟，还有别给父亲惹事了，行吗？你也不小了，成熟一些吧。柯云海说到最后再次叹气。孟浩干咳一声，点了点头，双眼却露出奇异之芒，忽然抬起头看着柯云海，脸上不知不觉的起了腼腆之意。爹，山海经你有吗？柯云海愣了一下，一拍石床，小兔崽子，山海经，你以为这妖仙宗是你爹我创的？一招半式也成啊。孟浩赶紧说道，山海经第二重天三大妖山，第三重天两大圣地都无法获得丝毫，你以为你爹我这个第一重天第四峰之主能向第四重天上如今沉睡的李主要来山海经吗？山海经你若真想要，只有一个办法，李主沉睡前有传承留下，谁能登上四重天走到他的面前，就可获得他的传承。柯云海怒道，一挥手就要将孟浩打发走。没山海经也没关系，爹，你用你在宗门内的权力帮我把那些需要门派贡献才能获得的三千道法都给我换来吧。